山亭柳，赠歌者，宋·晏殊。家住西秦，赌博亦随身。花柳上，斗艰辛。偶学念奴声调，有时高遏行云。蜀锦缠头无数，不负辛勤。数年来往闲经道，残悲冷炙慢销魂。终成事托何人？若有知音见采，不辞便唱阳春。一曲当言落泪，重演罗巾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我家住在西秦，开始只是靠小小的随身记忆维持生活，在吟词唱曲上别出心裁，翻新花样。我偶然学得了念奴的唱腔，声调有时高亢，能遏制住行云，所得的财物不计其数，没辜负我的一番辛劳。数年来往返于闲经道上，所挣得的不过是一些剩酒冷饭，满腹心事该向何人去诉说？若得知音赏识，我不会拒绝为他唱那些最难最高雅的歌曲。唱完一曲后，我在酒宴上当众落下泪来，再次拿起罗帕掩面而泣。